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i, friends. Thanks for joining us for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Our reading was written by Jennifer Benson Schult, and she titled it Uncommon Courage. In 1478, Lorenzo de Medici, the ruler of Florence, Italy, escaped an attack on his life. His countrymen sparked a war when they tried to retaliate against the attack on their leader. As the situation worsened, the cruel king Ferrante, the first of Naples, became Lorenzo's enemy. But a courageous act by Lorenzo changed everything. He visited the king unarmed and alone. This bravery, paired with his charm and brilliance, won Ferrante's admiration and ended the war. Daniel also helped a king experience a change of heart in Daniel chapter 2. No one in Babylon could describe or interpret King Nebuchadnezzar's troubling dream. This made him so angry that he decided to execute all of his advisors, including Daniel and his friends. But Daniel asked to visit the king who wanted him dead. Standing before Nebuchadnezzar, Daniel gave God all the credit for revealing the mystery of the dream. When the prophet described and deciphered it, Nebuchadnezzar honored the God of gods and the Lord of kings. Daniel's uncommon courage, which was born of his faith in God, helped him, his friends, and the other advisors avoid death that day. In our lives, there are times when bravery and boldness are needed to communicate important messages. May God guide our words and give us the wisdom to know what to say and the ability to say it well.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Daniel chapter 2, verses 24 through 30. Then Daniel went to Arioch, whom the king had appointed to execute the wise men of Babylon, and said to him, "Do not execute the wise men of Babylon. Take me to the king, and I will interpret his dream for him." Arioch took Daniel to the king at once and said, "I have found a man among the exiles from Judah who can tell the king what his dream means." The king asked Daniel, also called Belteshazzar, "Are you able to tell me what I saw in my dream and interpret it?" Daniel replied, "No wise man, enchanter, magician, or diviner can explain to the king the mystery he has asked about, but there is a God in heaven who reveals mysteries. He has shown King Nebuchadnezzar what will happen in days to come. Your dream and the visions that passed through your mind as you were lying in bed are these. As your majesty was lying there, your mind turned to things to come, and the revealer of mysteries showed you what is going to happen. As for me, this mystery has been revealed to me, not because I have greater wisdom than anyone else alive, but so that your majesty may know the interpretation and that you may understand what went through your mind." Let's pray. Dear Jesus, thank you for the courage you showed during your life on earth. Fill us with your wisdom and power when we face tense situations. Thank you, Lord. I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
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但以理书第二章的24到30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非凡的勇气，非凡的勇气。在战国时代，秦王想要把赵国的宝玉和氏璧占为己有，便假意要以15个城池交换。当赵王无计可施之时，大臣蔺相如自告奋勇带着和氏璧出使秦国。秦王拿到宝玉后果然想不劳而获，于是蔺相如以智谋取回和氏璧，表示若秦王不守信用，自己不惜生命也会撞碎宝玉。最后因着蔺相如的才智和非凡的勇气，秦王改变了心意，和氏璧也回归赵国。但以理也曾让一个国王改变心意，那时尼布甲尼撒王因做了一个梦而心里烦乱，可是全巴比伦没有人能解释或是参透，这令尼布甲尼撒王十分震怒，决定处死所有的哲士，其中包括但以理和他的朋友们。然而但以理却有非凡的勇气，请求去参见这位想要取他性命的国王。先知但以理站在国王面前，将自己能够解梦全都归功于上帝。当他描述国王的梦境并加以解析时，国王不禁尊崇这位上帝是万神之神、万王之主。但以理非凡的勇气源自于他对上帝的信心，而这样的信心使他自己、他的朋友们以及其他的哲士都逃过杀身之祸。在我们的生活中，有时我们也需要勇气并放胆传达重要的信息。愿上帝引导我们的话语，赐我们智慧，让我们明白该说些什么，并且能说得好，说得正确。您的生命曾因谁的勇敢之举而有所改变呢？您如何倚靠上帝的大能为他勇敢行事呢？我们要来到亲爱的主耶稣面前，感谢主在世上展现非凡的勇气。当我们面对紧张的情况时，恳求主用智慧和力量充满我们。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但以理书第二章的24到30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非凡的勇气。圣经说，于是但以理进去见雅略，就是王所派灭绝巴比伦哲士的，对他说，不要灭绝巴比伦的哲士，求你领我到王面前，我要将梦的讲解告诉王。雅略就急忙将但以理领到王面前，对王说，我在被掳的犹大人中遇见一人，他能将梦的讲解告诉王。王问称为伯提沙撒的但以理说，你能将我所做的梦和梦的讲解告诉我吗？但以理在王面前回答说，王所问的那奥秘是哲士和用法术的术士、观照的都不能告诉王，只有一位在天上的神能显明奥秘的事，他已将日后必有的事指示尼布甲尼撒王。你的梦和你在床上
脑中的意象是这样：王啊，你在床上想到后来的事，那显明奥秘事的主把将来必有的事指示你，至于那奥秘的事显明给我，并非因我的智慧胜过一切活人，乃为使王知道梦的讲解和心里的思念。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但以理书第二章，今天我们所攻读的经文里，知道尼布甲尼撒王做王第二年，他睡觉的时候做了一个梦，这个梦却使他心里非常的烦乱。可是他做的是什么梦他却忘记了，但是这个梦使他的心神烦乱，极受打搅而不能睡觉。在古时候的人常常把梦境跟神秘的世界认为是有关联的，就是我们的圣经也记载了不少关于神借着人做梦给予人们启示和引导。于是这位国王尼布甲尼撒王就把国中所有的术士，用法术的、行邪术的都叫了来，这些人应该是善于通灵的魔法师，或者是观星象的、行巫术的、能占卜的，来到王的面前。王要他们告诉王他所做的梦是什么，并且要他们为他解梦。重点是他忘记了自己的梦了，所以所有的人都束手无策。但以理和他们国中的术士们这一次真的是遇见了一个极大的危机。当然在这件事中却有神的美意，国王看来是蛮横不讲理，只是这是神给但以理的一个机会。因为若是这位国王记得他的梦，那么这些个术士们就可以靠着自己的智慧来讲解了。可是做梦的人把梦给忘了，所以只有真正有神启示的人才能够解梦。就像今天我们是新约的基督徒，我们就懂得除了在人里头的灵，谁知道人的事。这是哥林多前书二章十一节，使徒保罗接着说，像这样除了神的灵也没有人知道神的事。所以这位国王尼布甲尼撒王确实给国中的术士们出了一个最大的难题，就是只有神能够知道的事。但是这位国王说，你们若是不将梦和梦的讲解告诉我，就必被凌迟，你们的房屋必成为粪堆。但是如果你们能将梦和梦的讲解告诉我，就必从我这里得到增品，就得到礼物、赏赐和大尊荣。那么现在你们就把梦和梦的讲解告诉我吧。那这些个术士们就请求国王多拖几日，但是国王说，我就知道你们是故意拖延，并且我知道你们是预备好了用谎言乱语向我说。于是尼布甲尼撒王就非常的生气，吩咐灭绝巴比伦所有的哲士。只是这些个哲士当中是包括了但以理还有他的三个朋友。这是危机，可是但以理的信心却是十分的重要。在这个时刻也是他用信心来依靠神的关键时刻，他凭着单纯的信心，还没有先得到神的启示，就到王的面前宣告自己能够解梦。因为他相信他所信的神是又真又活的神，是绝对可以救他，也可以救他和他三个朋友们的性命。像但以理这样单纯的信心是我们的榜样。
所以危机可以变成我们荣耀神的契机。就算今天我们在职场上如果发生了一些个难处，我们千万不可以像没有神的人一样慌张无助，或是靠着自己的智慧能力来面对这个难处。我们应当像但以理一样的相信神必定会介入。但以理在还没有得到神的意向之前，他用单纯的信心，他相信，他知道神在其中，所以他不慌不忙地在祷告中向神寻求，并且叫他的三个朋友和他一起祷告。所以听众朋友弟兄姐妹，我们不是只在教会中祷告，反而在职场上在工作中就忘记祷告，反而是靠自己的方法来解决难处，以至于让我们自己觉得非常的疲乏困倦。但愿我们能够学习但以理，在职场中出了问题有了难处，就以单纯的信心相信神不仅在教会中与我们同在，在工作的场所他也是与我们同在。我们要相信每一个危机沉住气把握得好，就是神给我们的契机。所以我们要在任何的环境里面要高举我们的神，因为神在所有的危机里面，神要使用我们高举我们，并彰显他的荣耀在这些个危机的里面。所以我们有神可以倚靠，我们就一定可以在各处得胜，彰显神荣耀的香气。在旧约的箴言三章五到六节里，圣经说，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倚靠自己的聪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后来我们看见但以理要求他的三个朋友和他一起祈求神施怜悯，把这个奥秘的事指明给他们，免得但以理和他的同伴还有巴比伦其余的哲士一同灭亡。他们的祷告神当然是听见了，他们的祷告神当然是应允了，因为机会是神给的。于是这个奥秘的事就在夜间的异象中给但以理显明了。于是但以理就称颂天上的神，但以理赞美神说，神的名是应当称颂的，从亘古直到永远，因为智慧能力都是属乎神。在第22节，但以理赞美神说，他是显明深奥隐秘的事，知道暗中所有的，光明也和他同住在一起。在第23节，他接着赞美神说，我列祖的神啊，我感谢你，赞美你，因你将智慧才能赐给我，允准我们所求的，把王的事给我们指明。于是但以理就进去见雅略，就是王所派要灭绝巴比伦术士的，对他说，不要灭绝巴比伦的术士，求你领我到王的面前，我要将梦的讲解告诉王。当但以理来到这位国王的面前，他首先讲的不是关于他的梦，是关于能够解梦的神。因此他先说，王所问的那个奥秘是哲士用法术的术士关照的都不能告诉王，只有这一位神呢，在天上的神能够显明奥秘的事。他已经将日后要发生的事在梦中告诉你了，至于那个奥秘的事情显明给我，那并非是因为我的智慧胜过一切的活人，乃是为要使王知道梦的解析，把将来必会发生的事指示给您。接着我们就知道他所梦见的就是在但以理书里面非常出名的那个大的金像。这个巨像的材料是越往下面看就是越差，表示呢它的底部的根基是不稳固的，随时都有崩塌的可能。这个情形不仅仅是说出我们人类的历史是越过越恶劣，而且也指明
这个世界的事是越过越败坏，这也告诉我们人世间的任何丰功伟业、事过境迁都必然会消失无踪，唯有出于神的才能够有永存的价值。后来但以理劝告这位王说，你是诸王之王，天上的神已将国度、权柄、能力、尊荣都赐给你，但是最终就像您所看见的非人手凿出来的一块石头将之击碎，表示世界列国的历史是神所预定的，但是下场却是像糠秕尘土一样的衰败，至终将会被神永远的国度所取代。尼布甲尼撒王听见之后就立刻的伏伏在地向但以理下拜，并且吩咐人给他奉上贡物和香品，因为尼布甲尼撒王看出但以理是神的代言人，就命令人献上供奉神的礼物以表示他对神的崇敬。王也承认但以理所拜的神是万神之神，是万王之主。之后这位王就高抬但以理，赐给他许多上等的礼物，还派他管理巴比伦全省，又立他为总理，掌管巴比伦一切的哲事。所以您看，危机成了神祝福但以理的契机。听众朋友弟兄姐妹，在旧约的申命记29章29节圣经说，隐秘的事是属耶和华我们的神，唯有明显的事是永远属于我们和我们子孙的，好叫我们遵行这律法上的一切话。这里所说的隐秘的事，就是还没有被神启示出来的事，或者是在神的安排中还没有发生的事。那么明显的事呢，就是指已经启示出来的事，或者是已经发生的事。圣经说，好叫我们遵行这律法上的一切话。这节经文的意思是说，无论神的启示与否，事情的发生与否，一切都是为着叫我们遵行神的律法，并且愿意侍奉他。真正认识神权柄的人是不会要求问神没有显明的事，因为神要人知道的事他一定不会向人隐藏的。所以神不要显明的事，何必一定要去求个明白呢？我们只要用信心去接受就够了。还有神已经显明的事就要遵行，因为在我们神的眼中，看见我们切实的遵行神的话，比明白神的话而不遵行是更有价值的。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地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慈爱怜悯我们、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在万物中你拣选我们，让我们明白你的旨意，又教导我们来遵行你的旨意，好讨你的喜悦。主啊，求你除去我们迷信的心，更除去我们好奇的心，好让我们切实地来遵行你的话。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明白了神的旨意，也是我们心甘情愿的要遵行。
我们的神一定会帮助我们，不但明白他的旨意，也能够遵行他的旨意，更会祝福我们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My faith, bound by duty, I could honor and obey. But the love I found is compelling me to serve Him from a heart that's been redeemed. I would give my all.Everything I've got to the highest call for the love of God. Every day I live, I give no matter what. I will do it all for the love of God.Heart of fear, thinking only that the end is drawing near. Oh, but Lord, I pray that in all I do, I'll be driven only by what pleases you. I would give my all.Everything I've got to the highest call for the love of God. Every day I live, I give no matter what. I will do it all for the love of God. No greatThere is no higher cause. My one and only reason remains the love of God. I would give my all, everything I've got, to the highest call for the love of God. Every dayI give no matter what, I will do it all.